对不对？被你们感染，不小心就把秘密透露出来，好，这就不用。哎，昨天晚上回去吃好了没有？吃好。睡好了没有？还有昨天看到谁晚上11、2点还在扎针？要赶紧睡觉，是不是？他来自北京的，对不对？哎，昨晚上回去看书了没有？没有。好，没看书就最好了。哎，这个就是我们昨天学的肩六，对不对？记不记得位置在哪里啊？哎，对，这一圈呢，你只要想扎，随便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随便乱扎。这一圈的啊，但是如果你是老师，我想扎的准一点，没事，怎么样？手按一下，痛不痛？痛就下去。其实痛啊，反而是最好的点。所以有些时候不是每一个人都是按照这个规律扎好，有时候我们可以上面找一个点。我有个师弟，他专门在扎那种什么筋经疗法，他们就是专门找点。其实已经不按经络，已经不按什么，已经不按那个穴位，就是找有找到跟没找到，它那个区别差别很大。如果有机会呢，他明天到，我可以让他跟大家讲一讲，这个筋经疗法它找这个点的特殊性在哪里？大家可以了解一下。确实有些点找得到痛点，效果非常好。所以当然我们懂针呢，它简单，为什么？它不需要找点不点，你只要在本区域全扎上，有病治病，无病强身。就像你看，如果你愿意分开扎，也没有想丢啊。但是其实老师，我们都是白纸一张学，你对我们不要要求什么太高。所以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个全扎上，以后会怎么样？这一边也治，这一边什么也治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根本不需想，黑板上写的有，注意哦，黑板上没写的更多，都有，是不是嘛？照扎就有效，可以吗？好，来擦点啊。好，那上课之前呢，我们还是要干嘛？复习一下，对不对？就是说，昨天我们讲的这些穴位，是不是已经在你心里面生根了？老师，你再不让我回去看书，我能记得住吗？有没有？昨天我看到，昨天晚上还没睡之前，我就看到群里说，老师被老师忽悠了。老师让我不记笔记，我就不记，结果我就忘了。谁说的？好，没事，我要告诉你，事实的真相并非如此，你诬告我了。好，来看，你想昨天我们教了从哪里开始？从这到这，对不对？这边教就不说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想想看，你自己说上了什么？什么？心理有没有？再来呢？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腰领，好，对啦。头领，哇，你看总共真的很简便，全部都是按连转。三起，对啦。三起，还有呢？三门，心。慢一点，等我一下，我手没那么快，头脑很快，但是手快。心门、肝门、脑门，复习一下，记不记得穴位在哪里？好，再来。山顶，对了。山神，好。火炭、火灵、火山，对。正极，哇。天中地中人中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手五经，手先，哇，你们讲了那么多啊！还有什么？先六啊。哇，我们啊，手
加正极啊，这看这样，哎呦，了解了。所以注意哦，当你发现你看到名字，首先你要知道什么位置，知不知道？记得吗？想一想，不是要100%啊，不记得就代表对你来讲不重要，是不是？什么？哦，土水土味那没有关系哦。土没事，哎呀，讲不讲都一样。你不要，你不是来监察老师到底有没有讲完整，你自己懂就好了。哦，可以吗？待会说好吗？你不要打我嘛。这不是好学生，知道吗？好学生最重要的是干嘛，知道吗？鼓掌。好了，好了，土味，先放在这，待会对不对？不说你就开枪，好不好？来，但是我们现在讲的是什么？心灵在哪？知道吗？记得吗？比出来给我，头在哪里吗？对吗？所以心在哪里？很简单，要记吗？我跟你讲，昨天都白录了，而且边录的时候边做，因为你要看着手机还看着我，对不对？你不听话，好，没关系。所以心灵穴呢，除了知道位置以外，它组织跟什么有关吗？知道。所以心的功能是什么？对不对？对，要不跳得太快，不跳得太慢，要不心脏什么心梗、心悸、心慌、失措，对不对？失眠，再来就是什么？心的前后左右上下，往上是喉咙，往下是什么？胃，还有呢？左右是肺，对不对？前面是胸，后面是肺，够了？要多，是不是？而且心灵穴呢，心主神志嘛，其实受惊吓，对吗？然后呢，心神不宁，还有一点情绪抑郁也可以治哦。好，那心灵穴以它为正中心的所有的穴要跟它都有关系。肝灵穴在哪？肝灵就在心里的记不记得？啊？记得了没有？对啊，无名指线拉过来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过完3寸，所以只要这一条线上随便你扎3针，我都说对。好，那肝明穴组织什么？这嘘，不要告诉我，不要告诉隔壁的，那他不会就算了，是不是？自己心里清楚就好了，对不对？看，把你内心的那个什么阴暗面全部挤出来，是不是嘛？所以肝就有老三样：肝炎、肝硬化、肝不全，对。再来就是肝跟什么有关？胆。所以胆囊炎、胆结石、胆息肉、胆汁什么外力，对不对？很简单嘛。那反过来就是肝的区域在哪？在这，所以这是什么？胁热痛、肝区肿胀、肝区疼痛，对。然后呢，再横过来这一整片是什么？中焦，对不对？中焦是什么？胰腺炎、胰脏炎、脾肿大，排血病，是不是？再来就是什么？情志因素，是不是？所以实际上它的每个穴位的理解方式都一样，它很简单，不要复杂。心灵穴你懂了，肝灵穴是什么？心在这，肝就在这，很简单。天地人三是在哪里？十指线上，对不对？一样，跟肝灵穴是平行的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心在这，肝在这，肺在这，要记吗？会忘吗？所以你越怕你学不会，你就真的学不会。那谁造成的吗？对啊，是老师造成的吗？你看这个老师太坏了，好的都说自己的，坏的都是学生的。所以当老师也不是人人都能当的，知道吗？早就埋个伏笔在那。好，所以天地人三世是什么意思呢？保卫谁嘛？保卫心脏，对啊。所以它保卫心脏的话，所以它左右有2个，对不对？肺呀。所以你看，它是什么气统？对啊，
所以不要抄，不要记，不要看笔记，笔记不会有这些东西的，对不对？你只要跟着我走，像看电影、看笑话一样，会忘吗？对呀、好，再来，所以呼吸得手病嘛，咳嗽、感冒、气喘、哮喘，对不对？吸不进去，吐不出来，要不咳喘，要不胸闷，对不对？再来就是肺的什么周围，肺在哪？有没有人不知道？有没有人不知道肺在哪？肺就在这个地方哦，到这个地方差不多。然后呢，肺的前后左右上下，很简单吧？上面是什么？肩、咽喉，侧面是什么？手臂，对不对？再往里面这是什么？心脏、胸部，对不对？前乳腺，后什么？肺，先讲够了，不要太多。一个穴位要记几个病嘛？3个。对啊，那你说我们刚刚讲了这么多，不要啊，留一些主治给其他的穴位，对不对？平均分摊嘛，不然其他干嘛？好，腰轮在哪？腰轮在心灵下1寸嘛，3寸半，再往下就4寸半，对不对？4寸半怎么找？从这到这，知道吗？从这中指尖到这刚好4寸半，是不是嘛？很简单嘛，然后贴上，好。实际上啊，腰领有这么宽呢，因为头在这嘛，对不对？你说哪是腰？哪都是腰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说4寸半是为了什么？写书。下次你如果看到5寸半，你不要害怕，知道吗？你说6寸半也可以，对不对？扎上就有，同意吗？同意。对，好。那腰陵穴配什么？正极穴，对不对？是什么嘛？对呀、腰椎间盘突出啊，腰肌劳损啊，腰痛啊，急性腰扭伤啊，岔气，够了，不要太多，多了没用，对不对？有用吗？你只要知道几个就可以了。那正极穴在哪？对不对？肱骨这个往底部这个地方有个凹陷处，然后往上1寸1寸，往上2寸2寸可不可以？对呀、是啊，所以我们自由啊，有没有？对呀、以前的老师找了2、3个小时，那个穴位还在找，干嘛？人家已经扎10几个穴，你还在找穴位，傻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喉铃呢？喉铃如果忘了，那昨天这首歌就白唱，知道吗？对不对？自己按嘛，是不是？会不会痛嘛？会不会胀嘛？如果说，对，所以这个地方喉铃就代表什么？这一整片都可以治，里面有什么嘛？摸摸看嘛，摸摸看嘛，摸看对呀、是不是？没错吧？会忘吗？老师骗你的吗？老师骗你的吗？骗了，骗了，下次再来吧。这次就全当对我骗，好不好？所以什么？声音沙哑，声带小结，声音唱不出来，对不对 ？KTV 中的这是什么？发音的问题。再来呢，就是什么？里面有什么？支气管炎、发炎啊，咽炎啊，咳嗽啊，支气管什么？痉挛，有没有？现在的咳嗽很难好，都是你那个支气管已经是像怎么讲？它没有弹性，控制不了，一会就像那个拨那个琴弦，咚咚咚，没办法了，所以它就不断的什么痉挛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对呀、扎喉铃，扎几个嘛？为什么要扎6个？因为咳嗽要怎么样？对，要镇压它，因为它已经没有办法，它暴乱了，知道吗？暴乱的该干嘛吗？是不是调整吗？调理啊，保健吗？不是，直接镇压，对不对？再不好，直接原子弹扔进去，啪！哇，看看，最毒什么？你看，本性表露无遗。好，
这2根骨头，对不对？上面这记得吗？是不是？所以看这穴位的名字，就要知道它在哪里，是不是嘛？你说名字关不关键？会记会忘吗？对，好，那三极穴，对不对？主治哪个地方的问题？肠道、肛，不是肛，不是肝，是肛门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肛门的问题很简单嘛，肛门有什么问题？拿来干嘛？对啊，对啊，便秘、痔疮、腹泻，然后呢，肛就阳痿早泄，有没有嘛？谁有？病人有，病人有啊，我没有。好，没错。所以实际上，它比你想象中还要简单。你会笑，就代表你已经懂了，是不是嘛？你跟老师有没有默契？好，所以肛门的问题，肛门周围的问题，还有肛门再扩大一点的什么前后左右上下，所有的东西都是这样哦。你会发现，你先抓到一个点，再抓到一个面，再抓到它的区域范围，全部都治，是不是嘛？这个是心脏，对不对？然后心脏的周围、前后左右上下，每一个都这样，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什么？你一定要有个关键词，关键词就是名字了嘛，对不对？从这个关键词以后，再上下左右，这很精准了，打到是10分，打到边上呢5分、8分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注意啊，我们有特权，人家是打1枪，我们打几枪？对呀，3枪，30、30、30也有90啊，对不对？不好意思，裁判我认识，对不对？我直接打3枪，你要打准1枪100分有没有？可以啊，你要拿多久？不用啊，我随便打3枪，我能输你。所以一样的，你只要知道肛门周围还有前后左右上下，全部都知道。好，心门、肝门、肠门在哪里？脘肾线直下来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凸点来3寸、3寸、3寸。那门是干嘛的嘛？急救的。所有病症的什么急性发作期，就是 emergency 啦，对不对？就是急诊室只要进来的人，晚上只要3点半给你打电话的，这个穴位一定发，对不对？都是吃饱撑的，对不对？有用。所以新的急性发作有什么？心肌梗塞、心肌炎、胸闷、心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按按呢。如果你这里不舒服的话，这里留了，很好。还有呢？是不是胸闷、心悸、恐慌？再来呢？膝盖内侧痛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心门穴可以。还有呢？还有腹股沟的问题，因为尾骶骨可以治吗？可以吗？这是不是尾骶？但能治后面，能不能治前面？所以这个腹股沟的问题特效啊。再来，肝门穴是治疗什么？肝的急性发作有什么？急性肝炎啊，急性脓泡性肝炎啊，急性血热痛啊，对不对？胰腺炎啊，肠梗阻啊，骨膜炎啊，哇！再说下去，西医要什么？混不下去，关门，对，以后就关了，以后直接改中医诊所啊，是不是嘛？你说，一个医院要多少设备啊？开玩笑，要 B 超，要 X 光，要七七八八的，没有几百万，一个小诊所还开不起来，对不对？那中医要吗？只要一个旗子，今天来到贵宝地，一个桌子放着来，就可以开了，看啊。